曾经他是聚光灯下的维密超模，但却误入歧途，如今只能靠翻垃圾桶艰难度日。他的名字叫洛尼·威利森。曾经有一段时间，一名女性流浪者的照片在各大八卦杂志上流传，蓬乱的短发，肮脏的手指，缺了好几颗牙，还穿着破布一样捡来的衣服。没有人会相信，这个正在从垃圾桶里捡别人吃剩下的披萨的女人，曾经是位光鲜亮丽的美女模特，还曾是好莱坞当红男星的妻子。她的人生境遇真的只能用悲惨二字形容。洛尼·威利森今年39岁，这也是他从模特沦为流浪汉的第6年。当众人看到他的照片时，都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他曾经是美国杂志的常客，还做过 LV、耐克等品牌的广告，收入不菲。他曾是维密的超模之一，拍过杂志封面，走过好莱坞红毯，拥有过顶级的奢侈生活，惊艳众人的美貌和凹凸有致的身材，这也让他成为无数人的梦中女郎。然而现在的他只是一个苍老瘦削邋遢的女人，推着一个堆满他所有家当的购物车，光着双脚寻找垃圾桶。那么是什么原因让洛尼·威利森沦落到今天的境地呢？很多人直言，正是当年那场看似天作之合的婚姻毁了洛尼的一生。当年的洛尼拥有着一头金发、健康的肤色和姣好又健美的身材，这也让他在模特界混得风生水起。但在事业蒸蒸日上时，洛尼遇到了自己的丈夫，比他大3岁的好莱坞男影星杰里米·杰克逊。谁都没有想到，这会是洛尼生命中的一劫。与炙手可热的男性结婚，洛尼一度获得了更高的知名度，但却险些丢掉性命，更造成了他如今流落街头的惨剧。洛尼在模特健美比赛崭露头角的那一年，他与杰里米·杰克逊走进了婚姻殿堂，男方比他的名气要大得多。杰里米·杰克逊从6岁开始就是混迹好莱坞的童星，10岁时就接到了90年代的大热美剧《互摊使者》，人气爆棚的童星生涯让杰里米·杰克逊得到了各种工作机会，出传记、拍广告、办自己的健身机构，在好莱坞出尽了风头。但杰里米·杰克和很多童星一样，无法接受成长中慢慢消失的童星光环，他很快就沉浸在自己童年的光环中，觉得自己宇宙第一红，无所不能。渐渐的，他开始沉迷于违禁物品，并且有酗酒和私生活极其混乱的毛病。到后来，他吸食违禁品严重到了影响演戏的程度，剧组不得不开除他。而这个惹是生非的人很快被警方逮到持有违禁品，但考虑到他没有案底，于是便只被判入狱90天。即便如此，好莱坞对这样的男性仍然非常宽容。他虽然风评差了，但依然邀约不断，还经常上节目，把酗酒和违禁药品当成一种谈资与观众分享。2012年，洛尼和杰里米在加州的海滩上举办了盛大的婚礼。而在婚前婚后，洛尼会经常陪伴着杰里米出现在红毯上，挺拔健美的身姿再加上不俗的容貌，让他很容易受到关注，一时间也成为了名人。杰里米也因为出演电视剧《海滩救护队》而成为了明星，健壮的身躯也为他赢得了不少的粉丝。大家都以为叛逆堕落的杰里米终于在遇到洛尼后走上了人生正轨，但令人发指的事情却在后头。杰里米一边在电视上卖惨，说酗酒和违禁药品的问题让自己很痛苦，一边显示出了非常可怕的暴力倾向。和洛尼结婚后，他数次与人发生暴力冲突，2次因伤害无辜女性被警方逮捕。但令人无语的是，人们对他的宽容还在继续。2次持刀伤人，1次警方听信了他正当防卫的说辞，根本没有进行起诉。还有1次，只判了270天的有期徒刑，缓刑5年。杰里米一天牢都没有坐。这一段时间，洛尼终于忍受不了每天疯疯癫癫的丈夫，选择与丈夫分居，但她自己也在丈夫的暴力之下患上了精神疾病。而令人愤怒的是，她的丈夫根本没有接受教训，一边骚扰着洛尼，一边还上着综艺节目。在吸食违禁品伤人无恶不作的情况下，杰里米还去参加了王牌真人秀《老大哥全明星版》，他竟然在节目里当场喝多了发疯，在镜头面前强行扒掉了英国模特科洛古德曼的浴袍。这个臭恶至极的行为虽然让杰里米被节目组赶了出去，但他还是没有付出应有的代价，这让离婚后一直很低调的洛尼忍不住替被侮辱的女模特发声，也首次透露了他们婚姻中的阴暗面。他对媒体说道，科洛应该去警察局报案，当他攻击我的时候，我很害怕，所以没敢去报案。
那时候我的精神状况很不好，我不想让他进监狱。但现在至少每个人都能知道我这些年经历了什么无法忍受的东西。节目制片人明知道他有酒瘾，还让他喝酒给他上节目的机会，这是不可理喻的。他这种恶行是必然会发生的。结果洛尼发生没多久，杰里米就找上门来。洛尼在家中被疯狂的丈夫袭击，全身上下都严重受伤。警察的笔录中记载下了杰里米的残酷暴行，但这份指控最后还是不了了之。洛尼的精神从那段时间开始彻底崩溃。2016年，她离婚后离开了令人恐惧的演艺圈，其中一点也是怕被前夫报应。一开始她还在洛杉矶一家整形医院里做助理，但很快她的精神问题就导致她被辞退。然后她试着去当房地产经纪人，但工作之后老板却拖欠工资，这增加了她经济、精神和情绪的波动。她的病越来越严重，甚至也开始像前夫一样吸食违禁品和酗酒，还被亲戚逼着在家进行电击疗法。这段时间前夫还在对她进行跟踪，电击、恐惧、疾病和药物让她彻底失去了工作的能力。最后她被西洛杉矶的高档公寓扫地出门，被迫流落街头。走的时候她只带了一个手提箱的东西，但很快她仅有的财产也被街头的流浪汉抢光。洛尼这名曾经美丽明艳的女子则像人间蒸发了一样消失在好莱坞。有人说她改行了，也有人说她被亲戚救走了。整整2年后，好莱坞记者才找到答案。2018年10月，洛尼在失踪2年后首次被发现，她的样子震惊了全美。她标志性的金色长发没了，她的手臂、腿、脚趾和指甲沾满了污垢，手臂上有开放性伤口，手指严重受伤。她被发现在好莱坞一处垃圾桶里翻找食物，身边推着一辆装满废品的购物车。记者后来才知道，洛尼自从被赶出公寓后就再也没有振作起来，一直在街头流浪。她始终被前夫的恐吓和精神疾病困扰，甚至已经有1年没洗过澡了。流落街头的生活让她学会了必须保持肮脏才能保全性命。像她这样漂亮的女性流浪汉经常会被其他人袭击，她也总是被抢劫殴打，所以才故意让自己很脏很臭，剪掉头发看不出性别，以至于坏人都不敢接近她。洛尼模特时期的好友知道后，还特意联系了治疗专家，并且在街头找到洛尼，想要帮她回归到正常生活。朋友带洛尼去了旅馆里，让她吃上了热腾腾的饭菜，还洗了个热水澡，并舒服地睡上了一觉。洛尼接受了好友的一番好意，但第二天她再次离开旅馆，回到了垃圾堆里。洛尼拒绝参加治疗，或许是被曾经的电疗吓怕了。朋友十分悲伤地说，看到她的样子，我不敢相信，我们曾一起过夜，但她已经不是我认识的那个女孩了。她脸上的表情变了，她的身体里有些东西消失了。洛尼承认自己是被生活打败的人，当她有精神问题后，她变得更加自卑自闭。没有人真的关心我，我不想见他们。我的朋友家人很多，但是我已经很难向他们说清楚我想表达的东西。他们看我的眼神越来越奇怪，所以我不想再和任何人说话了。2020年，洛尼再次被记者拍到，明显感觉到她的情况比刚刚流浪时更加恶化，但她的情绪已经好了很多。在记者面前，她倔强地说自己不需要帮助，可以独自生活。她甚至笑称在洛杉矶做流浪汉很幸福。记者发现洛尼时，她正在和小松鼠分享刚刚从垃圾桶里捡来的披萨，她似乎仍在努力接受流浪汉的生活。令人讽刺的是，那个让她沦落至此、害她精神失常的前夫却成了戒除违禁药品的典范，甚至是如今洛杉矶健身街的领军人物。他还住着大房子，和狐朋狗友狂欢着庆祝40岁的生日。在同一个洛杉矶的阳光下，洛尼的前夫酗酒吸食违禁品却一直被原谅，而他只能接受流浪的命运，成为小报花边新闻中的